刚出锅的牛骨髓。今天得给我老公夹鸡腿，做的太入味了。牛骨髓麻辣口味是最香最香的，嘎嘎香。人间美味牛骨髓，嘎嘎香，麻辣牛骨髓。
真香啊。拜拜，麻辣牛骨髓。嗯。今天做的太入味了。今天做的是嘎嘎香啊，拜拜，巨无霸牛骨髓，嗯。太香了。这牛骨髓啊，一定要做成麻辣口味的，最好吃了。
做少了，没吃够，嘎嘎响。刚出锅的牛骨髓。注意看，这个女孩叫小晴晴，每天都在吃和吃的路上。太香了，香。在什么样的牛骨髓里挖呀挖呀挖，最近被这首歌洗脑了，好久不见的牛骨髓，好香。今天做的好入味儿啊。
牛骨髓。刚出锅的牛骨髓，这个牛骨髓你要做好了，嘎嘎香。刚出锅的牛骨髓，香。刚出锅的牛骨髓。
这个牛骨髓你要做好了，嘎嘎香。